观众朋友们，鹦鹉的豪宅到了，这么大一个，又花了我好几百，没办法，爱他就要给他最好的，是吧？你俩过来，看着我给你两个造房子，又是一个大工程的手工活，我要和这商家提个意见，那以后像我们买这种鸟笼子之类的，你能不能给我们组装好了再发货？每次装这玩意都得浪费我好长时间。哎呀，我去，这么多，我做完也好做。一块板，门框，还有两个盆儿，一大包螺丝，这里面的杆子。好了，兄弟们，看着东西蛮多，但是装起来还是蛮简单的。下面带了四个轮子，两个万向的，有点大啊，对比一下。我直接可以把这个小笼子放在大笼子里面去，笼子质量还行。然后我前面我买的是一个亚克力板，这样观赏面，这个锁感觉相比我之前这个锁没法比，钱不是白花的啊。这样打开，这样我们可以看得很清楚。如果前面还是像这种铁丝网，就是我们看不清楚鸟的状态啊，这样可以看得清楚。太花里胡哨的装饰我就没要，带两个石盆，一个水盆，一个石盆，两根杆子，其他后面需要我们自己加，哪怕加点树枝在里面也蛮好看，是吧？来，你两口子搬新家喽！不愿出来我估计，都会咬我，我就知道。商量一下，哎，我怕它咬我。哎，来吧，好，就这个白的搞出来就可以了。我这拿你没办法。嗯，你这样容易，还容易惊吓的。啊哈！要不要出来，李叔？要不要出来？我就问你要不要出来？把你给我干！去，你看还有口水呢，它咬到我的虎口了，咬这里好痛啊。来，我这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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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进去吧。这样，嘿嘿，这个方法蛮好。嘿，进去。哎，对，我把它吃的拿掉，把它吃的拿掉。这个拿掉，我说你吃不着，哎，然后我把吃的给你放在这里，我看你会进不进去吃。好嘞，哎，出去，出去。哎，我记得我哪里还有一道门吧？出去，这里还有一道门。还能开？哎嘿，兄弟们，搞不出去咋整？不行，这样他咬不出来。我直接把这个笼子拆了，我把这个笼子拆了。拆迁啊，不同意就拆家。
我让你还不出来，进去吧。好，上。哎，对，上杆子，上。你还回头看，你看啥呀？看，你架都让我拆了。好嘞。然后它这个是可以打开的，然后这个盆直接可以出来。给它倒点水，这个盆给它喝水好了。哎，水盆。再给它关上。啊，这里还有一个口，这里也可以打开。啊，这样可以看到它。然后这边是另外一个盆，也可以打开的。把它之前的食物放进去。好，看起来。喜欢搞装饰的话，这里要是再弄点装饰肯定好看。我目前我不想弄啊，弄完以后他给我拉的全是粑粑，所以我就目前我就先这样了。后面需要加点树枝啊，假花还是可以的。怎么样，兄弟们？这个笼子你们不说啥了吧？现在感觉还行吧？啊，多大？相当好。你俩就可以待着吧，缓一下，别等会吓着了。刚才吓毁了，现在连杆子都不敢站了。就这样。